朋友，大家好，我是郭雅慧，欢迎收看《台湾亮起来》。今年疫情影响了各行各业，像是台湾特有的饮食文化，传统伴桌也受到很大的冲击。节目开始要带您认识的这一位，人称阿灿师的林明灿，父亲林天盛被封为台湾伴桌界祖师爷，是国宴大厨。所以林明灿童年时候，早在12岁开始就在厨房帮忙打下手。当时并不是为了学做菜，而是嘴馋，很想要喝汽水、吃好料的，才会甘心跟着打杂。很多人以为他的手艺是家传，靠爸爸手把手传授。但阿灿师说，大厨老爸从来没有真正教过他下厨的步骤，一切却靠偷看偷学，而且还得先从洗碗开始。洗了6年的碗，才第一次握到刀柄，拥有拿菜刀的资格。节目开始要带您看看伴桌世家如何从路边伴桌办到国宴菜色，端上太皇生日宴，还在国片《中破塞》以及两厅院音乐剧《餐一咖》将台味的桌菜搬上国际。厨房清脆利落的刀身在砧板上快速起落，所以切菜都不用看手啊，都这样边切啊，你从遐的啊，你好袂？安尼一直问啊，迄拢是习惯性啊，手切甲多拢知啦。另一头大锅灶烧得红红火火，三滚热油跟人参一样免费。让人想到的是，台湾国宝级中破塞林明灿的厨房其实很欢乐。再加点高啦，好了，这边跟他搬的，再加八八的，你别来炒，炒啦，青菜炒啦，别炒我炒的，哦，忙啊，给他两句哦，要惊，我刘师傅呢？说玩笑话做正经事，让忙碌厨房气氛缓和不少。因为板的菜要好吃，上刀山下油锅，缺一不可。要炸得好，得靠经验，或者从受伤中开始学。啊，我油去拄着。哎呦，那这真要要安怎？哎呦，啊这都剁掉了，啊这都断掉了，对不对？明显颜色是比较红。红了啦，啊等一下就崩巴了啦。热油烫手，一旁没事的比受伤的人还紧张。掌勺的阿灿师老神在在，不解饭桌魂，转身又紧盯着大锅鸡汤。哎，赛好啊。但师傅啊。这样试味道好吗？看我有挖着无？有外头啊挖着啊，拢嘛绿。我以前拢用素的呢。隔空试吃这一招真的是眼见为凭，也难怪阿灿师对汤头满意。22只全鸡炖上五花肉，一锅浓醇可好吃了。伊只是红棍只，红棍只无伊个无汤哦。普通伊其他家拢会维修，你知无？没煮到位的鸡肉还得挑出来继续熬。灶炉上的高汤是佛跳墙汤底，而像这样凭良心做菜，用时间换取美味，都是阿灿师3代传承的台味坚持。唔卖讲用上好的啦，就是爱特别爱注意，绝对袂使有问题。干完迄三卖用，跟主人家讲。说啊，歹势，我今日这样物件歹，我无甲你用，啊，看要扣多少钱起也没关系，跟饭店不一样啊。饭店你是砧板的，有没有？每天去就看到那个砧板拿那个菜刀，我这样就受不了。做外汇办桌就好像鸟一样，以前老师就说，哦，跟他叫嘞，好像鸟啊，今日飞来这，明仔再飞去啊。国宝级照样满场跑的中破塞真的不多。人称阿灿师的林明灿出身中破塞世家，父亲林天盛在60年代是家喻户晓的台湾板豆祖师爷。林天盛不但曾为台湾200多年来唯一一场天子宴掌勺，也曾在国宴大秀传统12生肖宴。阿灿师从12岁跟着父亲四处板的，但一开始不是为了学做菜。有汽水可以喝，又可以吃，有的吃啊，啊就会出去帮忙。啊，我出去都是洗碗啊、洗菜，然后晚上帮忙打桌端菜。我爸爸出车祸，开放性骨折，我就赶快出来。
帮忙。但是不会再挖空了。还是重启完啦、啊。尽管父亲是板德天王，阿灿师学板德还是从洗菜开始。手上的这把菜刀是他打杂熬了6年才总算握上的，但离掌勺还差得远。是中午的凌晨4:30到，刀子拿着一直切完场的另外一场，然后又开始切，然后切完回到家里差不多11、12点洗澡睡觉。早上起来，这个手打不开，已经拿太久了。嘿，它比较威严，而且不苟言笑，对，很一板一眼。它就是规定，你在做的时候，你就要认真一点，它不能出差错。对，然后它比较严肃一点，就是说它会每个样都会看，每你要做什么事，它都会看。父亲比较威严，啊，他比较怕他爸爸。我要准备吃饭啊！饭也不会吃饭，有啊，我在煮啊。一盆小灶台升起炉火，废料时间就在一连串蒸煮炒炸中过去。而内行人才懂的好料，其实是板豆人的员工餐。全机起锅，趁热抹盐、淋油、按摩，尽致入味，就是清爽不油腻的白斩鸡。还有先加热炒，提点海味。一桌员工餐不只是一餐吃片山珍海味，来了，吃饭了。还有大声催促来甲崩的亲切热情，办的不只是台湾重要的饮食文化，更像一场让大家有机会坐在一起的户外派对。说穿了，办的也是办桌，彼此互相陪伴的伴。所以我们赶快移到外面去洗啊，这样子啊。你是小刚的小刘师傅的路过让阿灿师习以为常，访问多了笑声，但开心的时间总是短暂。晚宴上菜倒数，大伙得抓紧时间上工。猪油烧葱红葱酥，海菜灵魂该被妥的一个都不能少。传统摆盘少不了的鲜果雕花，也不能有塑胶盘式代替。不能吃的东西不上桌，是阿灿师传承父亲的坚持。科花现在科花眼睛花了，你那个白萝卜啊，其实我都看不到了。这个是有吸到还无？还要算1、2、3、4、5。现在是用算的，然后再啊、哦，有5个了，再留了，好，1、2、3、4、5。而这道银包筋全鸡则是阿灿师独创的拿手菜，吃得到鸡肉的软嫩顺口，还有玉米粒的饱满香甜。大盘翻搅让香菇、虾米、油葱酥的咸香吃进糯米里，现蒸米糕摆上补上慢倒扣，古早味的鳗鱼米糕从摆盘到用料都有浓浓台湾味。我不知道哪时候要走，我不赶快交出去，谁要写，对不对？要写的人就赶快过来。比较喜欢教的是教师傅，教主厨更好，要互相尊重啦。师傅有的他会，我不会啊，我只会半桌而已啊。原来你我记忆中的板德一直与时俱进着，要留下板德文化，除了不能怕人家学，古早味板德也能走出舌尖上的美味。太王80岁生日有没有？那你第一天就是25桌，你就给你们要酸，泰国人喜欢吃酸辣嘛，自己加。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们半桌菜啊，台湾的半桌菜，啊，这个是我们的文化。啊。第二只有猪肚里面有一只鸡，鸡里面还有鳖。在四川那里，应该是跟这个鸡吼，放在这个地道的，啊，甲咱趴在这个鸡内底。2013年的国片《总破塞》全台狂卖3.5亿票房，也入围过釜山影展。而剧中的板德大菜，就是靠阿灿师说才能重现经典。两厅院的公益巡演，结合台味歌舞剧跟功夫菜，让传统板德从街头走进饭店、餐厅，甚至国宴厨房后，
再结合饮食文化，向世界行销台湾。一些食物们，他们还不想退休，就是慢慢来嘛。有人在一起聊天，这样子边做边聊天，就是最开心的事。那个隆重啊，隆重。阿舅，这个要你用，你那个大的给我。好。阿爹，两路呢，一个。两只跳机。那数过多呀，不多呀。就像米其林是国际美食指标，板德文化也是不少人心中的台湾米其林。中后三百位人生走过世代传承，在路边棚下继续温热着。要延续饕客吃到古早味就有人情味的简单幸福。台上风光的时刻，背后总是有许多不为人知的付出。继续，这位主角也是大有来头，他打破了大西百年来只有男师傅的传统，成为第一位制作神桌的女匠师。习俗上，女生不能够修神桌，更别说制作神桌。黄玉煌是大西老街上一间神桌店的第二代老板娘，会接下爸爸黄国豪的神桌店，是因为16岁时不爱念书，被妈妈带去工厂当女工。因为年纪太小，工厂拒收童工退货，爸爸只好把女儿留在自己家里顾店。但总得知道材质是什么，顾客喜好什么，才能够向客人推销吧。所以他进入到工厂，跟着学习神桌是怎么做出来的。不管是用切角机切割木材，或是用机器打榫口，木工所有的手艺样样他都学。那时候的黄爸爸还笑说，你是女生，如果走上这一行，将来一定会出名。这句话亲戚跟同行一开始都当笑话听，结果黄玉煌用行动证明自己。来看看他是如何接下爸爸的神桌店，还设计了符合年轻人审美观的新式神桌，还推广走进校园，希望让台湾特有的神桌技艺不要消失。基本上没有一个人看好我啦，对啊，大家想讲你早囡仔你有才调哦，你卖假啦，对啊，但是我觉得应该是有一股那种不服输啦，对啊，不爱领输的想讲，为什么你说我不行，我就真的不行，但我可以做给你看。挽起长发，一脸秀气，在满天飞舞的木屑中专注的切割木头，拆出神桌角的弧度。不服输的黄玉煌不怕辛苦，也不怕染上一身木屑，就怕别人说他做不到。在清一色的男师傅中，他是百年来桃园大溪唯一会做神桌的女匠师。已经行动卡出来，这个步骤就是往卡，卡先出来啊，卡先出来，才有材料算筋啊、算米啊的寸条啊。不论是用机器裁切或钻出榫孔，做神桌的每一个步骤、每一个细节，它都力求完美。因为基本上我们的坑是四角的，我们不是像外面机器用洗的，它是洗的时候是圆洞。你圆洞的时候，比如圆洞你若退角的时阵，伊就咧内底就会滴滴落落安尼。啊，可是我们这是竖红榫，你插过去了后，你基本上伊退角，伊嘛袂讲会歪枝传黑安尼。不用钉子钉木板，而是做出榫头和钻出榫孔，将木头组装完成一组神桌。这也是神桌能一用好几代还用不坏的秘密武器。爸爸千叮咛万交代，什么都能丢，但榫接技法一定要保留。因为现在其实像神桌，它基本上它不是必需品啊。他觉得说你可以，去外面学一些那种创新的东西、创新的技法或是创新的样式回来，但是你的榫接不能丢。你丢了之后，他没办法，没有人可以教你啊，因为基本上大家人给你教，通常也看不懂啊。啊，只有爸爸他才无私的奉献，就是一直要希望你学会，然后他就希望说你这个榫接这方面的东西，伊若教我教过的物件，伊就你就讲唔好单调，你单调就无去啊。无心指最轻啊，像基本上柚木它就很扎实啊，密度很高，所以基本上它很重，应该是跟我差不多重，懂？我多重啊？大概。50几公斤有啦，就是杠杆原理啊，就是可能这样子扣到这边，然后你再抬上来这样子。光是一只神桌脚，重量就可能跟黄玉煌的体重一样重，
但他能轻松搬起，抬重物根本难不倒他。虽然从小和这些木头打交道，其实没想过要走这一行，接下父亲的衣钵。我原本本身都是不爱读书啊，就妈妈其实就一直跟你讲说，啊，你不爱读书，啊，你就是爱去工厂上班，你要变成一个女工的故事。然后我就想说，好吧，那就反正，啊，就真的要去工厂上班了。啊，去工厂上班的时候，哎，我未满16岁，然后就被退回来啊，退回来啊，我爸就讲，啊，无你就去顾店。啊，不过顾店的时阵，人客来，人甲你问你都唔知呀。啊，你可能说，哎、欸、妈，啊你伊讲啥我听无安尼。啊，我爸说，那这样子嘛袂用诶，无你就爱，你就来加，你上起码你爱先落来工厂吧，先知道说那些的流程是什么。原本只想一辈子当个女工的黄玉煌，就这样来到附近的工厂当起学徒，但爸爸也因此被大家麻烦了。以前女生哦，没有做这个啦。啊，哪知道现在两性平等，总统都女生做了，对不对？啊，以前做这个，人家就开始骂，骂说，哎、欸，还要求啊，哎，早妈呀，人你多做这只拖档，那做有法嘞？我讲哦，做到尾也可能后下你会出苗，因为那无人做嘛，查噶，硬夹着，打到血管，这只也是这样压下去。变成两只不一样。父女俩摊开双手，伤痕累累，连指纹都磨到没了。这也没让他打退堂鼓。直到几年前，黄玉煌怀孕40天，一场意外的发生，让父亲铁了心要他放弃木匠工作。那时候是在烤寮啊的时候啊，然后就是推出去的时候，然后他就压下去，压下去这边就少一块肉啊。少一块肉的时候，那时候送到医院去，就他说，因为。刚初为人母啦，你他说可能要把小孩拿掉，对吧？那但是，哎，不甘啦。然后想说，那我说，那如果半身麻醉，因为要让他全身麻醉，因为要止血嘛，对吧？然后我说，那你半身麻醉好。然后，所以他这边是局部麻醉，他在缝，我都知道。一直想向看衰他的人证明，他能在神出工艺中走出一条自己的路，放弃两个字不曾闪过脑海。1980年代全盛时期，大溪有400-500家木器店，但随着木制进口家具的竞争，现在店面已经少掉一大半，也没有年轻人肯学。有啊，有年轻人来学啊，譬如讲来第三工，我就无来啊。我讲哎呀，你来无来？伊讲哦，这工厂太热，我没办法，我要去 Seven 上班，然后就跑掉了啊。对啊，而且他来这2天多，我没有叫做，我只叫他扫地而已哦。他说他就不行。缩小神桌 size， 流线造型，外观更秀气。他设计出一款款符合现代家具风格的神桌，吸引年轻人，想在转型中找出路。但初期父亲第一个跳出来打枪，比如说脚变做变更小只这样子，所以他就觉得说啊，大机唔得较粗用。那我说现在年轻人不爱啊，对啊，我们先试，但是希望少年那爱摆啦，所以我们当然是要做年轻人喜欢。然后他想拜的样式，因为咱迄当下心肝想讲，啊，迄做该一寡有诶无诶，啊，迄都，啊，你即卖少年想法甲阮诶想法无同，啊，因为咱即卖有一寡做一寡小小的东西，那会想说不务正业，啊，你做遐米啊，你还会创啥？我就是过敏，逢年过节会吃的糖果，红色、白色、绿色。对啊，就是糖果钥匙圈，所以呢，他就把它结合3种木材下去制作神桌的饰料，也在他一双巧手下化身动物造型的名片夹、设计感十足的美工刀等文创商品。他还走进学校推广木工艺。哎，我来了，我们要讨论一下那个。哎，下一档。工作之余，黄玉煌和几个年轻人聚在一起，他们都是在地木艺产业的第二代、第三代。明明彼此是竞争关系，但他们以合作交流取代竞争，分享彼此资源。就像玉煌是做神桌的，那有些是比如做天然桌，或者是有些做一些NC 的加工，就是比较有规模的这种。那像我自己是做一些设计这样子，就是就觉得大家的资源都不太一样，然后可以互相合作。
互相去发展这样子。对，比如像如果比如有些客人来找我定制东西的话，那如果他要刚好做神桌，我就介绍给玉皇。上一辈的人，他们一开始都是很各自做各自的，大家就比较没有互相往来这样子。那因为大家也知道，木艺产业就越来越没落，对，就是比较有点像夕阳产业这样子。但我们就想说，我们还是需要，我就觉得这个产业要大家团结在一起做，那这样才可以。可以再壮大这个整个产业这样。虽说大溪百年来没有女生做神桌，但黄玉皇把别人眼中的不可能化为可能。爸爸当年一句你会出名，黄玉皇真的做到了。他要持续燃烧职人魂，让家乡傲人的木产业继续发亮。继续，花莲深山秘境里头有一对酿酒情侣档，陈世桦与德国男友安德烈，两年前第一次来到赤科山，就被这里的美景所吸引，决定要定居下来。说起来真的好神奇，12年前安德烈第一次来到台湾，飞越家乡10000公里，却让他有种回到家的感觉。有一次到超市买东西的时候，因为看不懂中文，向刚好站在旁边的世桦请教，就这样牵起两个人的缘分。情侣两笑说，住在以农为主的赤科山，两个人虽然不会种田，但他们用美食与酿酒的生活体验分享慢生活，希望让台湾人学会放慢脚步，感受这片山谷的美好。与中央山脉、海岸山脉遥遥相望，在花莲玉里的山谷里，不敢相信人间仙境居然还飘出异国风情。We need to smoke again. No, otherwise we come to dust. 我就是当二厨的概念，对，就是帮他洗一些东西，准备一些材料这样子。掌厨的是德国籍安德烈，一旁忙进忙出的是台湾籍女友思桦，他们正在用安德烈一手打造的烤箱，要端出最正统的德式 barbecue。This is some pork ribs, and what I packed before is a pork belly. And this here, this was a piece of pork shoulder.一整桌主人亲手做的料理，大快朵颐已经够过瘾的，还有保证在别的地方找不到的这一味。Zum Brauen braucht man Leidenschaft, Leidenschaft und Liebe zum Bier。安德烈把道地的德国啤酒搬来，他突发奇想，把赤科山颇负盛名的金针花加入研发。情侣两笑说，他们不会种田，选择以自己的方式让台湾人重新再认识一次赤科山最美的风景。If I want to focus on foreigner or Germans, for example, I can stay in Germany. I go to another country. Yeah, I think I'm in Taiwan, so I have to focus on Taiwanese.But I want to provide good food and good drink, and I want to provide good feeling. Actually, people can come here; they can enjoy their time. 有时候你就得相信命运会带你到属于你的地方。安德烈第一次到台湾来，就爱上了这个离家10000公里的小岛。他也说不上来是什么原因。When I came to Taiwan, I think it's about.12 years ago, and this was my very first time I come to Asia. And when I came out of the airplane, I take a breath and I was thinking I have been here already. Yeah, I had a feeling like I come home. 比如说他第一次就是华西街啊，那个时候华西街还在嘛，吃蛇他超爱的，他超爱吃蛇的。对，然后还有他的朋友会带他享受很多不一样的东西，他就觉得台湾也很妙，比如说吃蚱蜢。他很喜欢吃，他说蚱蜢是最美味的一道菜。7年后，安德烈决定搬来台湾定居。思桦总笑说，他的德国男友内心住了个台湾魂。说起两人的相恋故事，也跟偶像剧情有几分类似。人家问我，就说这是菜市场。我说真的吗？菜市场可以捡到吗？就是超级市场，我们就去生鲜区，他就可能要找一些东西，然后就问我在哪里这样。就留 LINE 啊，然后就聊天这样。
两年前原本在台北与新竹工作的两人，无意间来到花莲赤科山，怎么也没想到就这样找到了定居之地。中介带我们来的时候，就是穿过很多的前面嘛，就两个法夹湾，然后还有树林、竹林。我们有在想说，这到底是什么地方啊？我们到底有真的要到深山来里面吗？就穿过那个竹林，就看到哇，我这里怎么这么漂亮？然后我就觉得应该是这个房子选择了我们两个吧。故事听起来虽然浪漫，但现实是百废待举，所有事情都得小两口自个儿来。你看这个主结构，就是屋顶啊，还有梁柱的部分是50几年的老房子，但是因为来的时候整个梁柱都已经被白蚁就是腐蚀的差不多了，所以我们就很怕台风来就吹走啦，所以我们就是光是整个房子的柱子，我们加强它就花了2个多月的时间。从零到有，对两人来说真的很有成就感。他们还要用开放包场录影的方式，让来到这里的人放慢脚步。如果说只是短暂的service， 你一顿晚餐或一顿午餐，你可能吃完就走了。所以我也会希望说可以提供一些比较体验性的东西，比如说因为他的专长是酿酒嘛，如果说我们可以提供一些酿酒的体验，大概就会用这样子的方式去留住客人，然后让他去享受这周边所有的环境。想看到最美的风景，你得先同意把脚步慢下来。让人享受不完的不只是大自然，路上遇到的人事物也值得不断回味。其实今年受到疫情的影响，餐饮业成了重灾区，尤其三级警戒禁止内用之下，全台起码有7000家餐厅产值是只剩下40%的。尽管不容易，还是有人稳住招牌了，还能逆势创造新的营收，这真的不容易。而这一位滇缅料理连锁品牌二代千金王恩宁，他就把教堂王美的套餐转型变成冷豆包宅配。还有谁呢？这一位台湾最大美式早午餐集团的霸主黄宝士，把早午餐多了外带服务，而且预购可以打五折。8月底之前执行的应变也成功，在疫情之下逆势开发出新的版图。那时候整个面对到的状况是，薪水发不出来，我要不要裁员？快2个星期的时间，我们的业绩几乎天天都挂蛋。切菜备料，餐厅员工一早就开启战斗模式。5月疫情升温后，这里的厨房一度呈现休兵状态。这间旧教堂改建成的时髦餐酒馆，卖的是滇缅创意料理。原本是网美打卡名店，疫情大爆发，生意不是雪崩式下滑，而是直接挂零。以前生意好，没想过做宅配。疫情期间禁止内用，得想办法自救。米干很麻烦，就是它是必须要用这种传统的包法，要不然它闷到就容易坏掉。对，之前不知道，所以送到客人面前都坏掉。对，那一次应该赔了20几，所以也还好了，就赔了20几包。王恩妮的家族在桃园龙岗是以卖米干起家的滇缅餐饮集团。做任何决定得通过董事会等层层关卡，推出冷冻包就怕保守的长辈投反对票。王恩宁先斩后奏，因为从来也没做过宅配，所以我就在想说，先去盘点一下我到底手上有什么资源。因为我们公司旗下有蛮多家店，蛮多品牌，所以我就开始去盘点说，我手上到底有哪一些可以成为这个宅配的明星商品。没有电商经验的他，用最阳春的方式开始接单。5月全台物流大塞车，停止收货，他自组车队轻送，短短2周内建立9个宅配品牌。一开始只是靠亲友在 LINE 里面，就是加一，推广给好朋友啊、亲友啊，从身边的人开始去帮我，就是买之外，然后他可以帮我去做一些分享跟推荐这样子，所以就从身边开始，就是用 LINE 那种加一的方式。那后来加一之后呢，我们大概1个月的时间，我们就做了100多万的业绩。懂得把握机会，迅速应变，让王恩宁顺利度过疫情难关。疫情下被迫转型求生的不止连锁米干店。根据经济部统计，去年8月餐饮业总营收736亿，今年5月只剩502亿元，年减19.1%。6月更惨，营业额383亿元，年减39.9%。
七月份仍未见起色，其中有七成业者为了求生存开始做外带餐盒冷冻宅配食品，并且和外送平台合作拼转型。那这边两个早午餐，然后饮料四杯在这边，还有酱料，谢谢，发票都在里面哦，谢谢。你好，哪位取餐吗？对，好，可以帮我扫这个就可以了。这间经营14年的美式餐厅咬牙杀五折，推出外带优惠，每天清晨6点一开放，网络预订必定秒杀完售。我超难订，有设闹钟，然后超早的，然后好几乎是秒杀的状态。政府一宣布餐厅禁止内用，让黄宝士措手不及，没有太多时间思考，先用折扣留住客人。可我们这种品牌属于比较体验型。所以你没有内用，你就没有什么竞争力了，所以我们才要在折扣上面做一个很大的诱因。优惠让利换来13间分店，单店平均7万元的日营业额，但漂亮成绩背后其实是公司承受每个月800-900万元的亏损，等于每天开店每天亏。做这件事情的关键是在现金流，现金很重要，在这个时候，因为你还是要支付很多固定的，包括薪水，包括房租，包括我们给厂商的货款。公司有了现金流，员工有事做，还能维系与顾客之间的热度，看似亏本生意，其实换来三赢。我倒没有觉得我很想要做什么很大的转型，所以我觉得我应该很清楚知道我们品牌就是很适合内容，但是我们还是会做，我们还是会做一些像餐饮零售化的策略，对不对？因为毕竟可能有些消费者开始因为这个疫情，他开始习惯我是在家里用餐了，所以我们也会出一些我们自己的产品，或者是我们跟别人业结合出一些零食联名的零食或什么这一类的东西。但这场互助求生战中，有餐厅挺过风暴，也有餐厅撑不住画下句点，等待疫情过后再翻身。从去年3月到今年2月，永康商圈至少40家歇业，光是今年6月到9月中旬，一口气倒了20家店。疫情改写饮食习惯，不管是通过考验或调整后再出发，餐饮业者必须加速转型脚步，才能拉近和消费者餐桌的距离。疫情除了让餐饮业逆势求生存，也加速了远距教学的发展，线上学习越来越普及，但可不是每个学童都能够适应。根据调查，就有80%的老师发现了这一波线上学习效果远不如实体课程，主要是因为小学生欠缺自律的能力，因此大人扮演的角色就变得十分重要了。台湾希望小学原本就针对弱势孩童，帮助他们解决课业落后的问题，现在永龄基金会又更进一步，把这一套训练师资的线上师培平台跟教材开放给所有民众都能够免费使用，就是希望每一个大人都能拥有陪伴孩子学习的专业能力。放学钟声响起，同学们在操场上打球玩耍，或是踏着轻快脚步回家。同一时间，这群孩子钻回教室里。好，来，小月，你的角度，这个叫什么型？我们正常有一个专业名词叫什么？忘记了。这一堂是台湾希望小学的课后辅导课，名为小学，其实并非实体学校，而是针对低薪家庭和低学习成就的双低学童，在放学后到他们的学校里提供国英数的辅导课程。一小时几分钟？刚走了一圈几分钟？60分钟。不管是认识三角形或学会看时钟，客服老师一步步引导，帮助他们解决各自卡关的问题，赶上学校的课程进度。当孩子在第二次学习的时候，我们其实希望他是第一次学习的感觉。我们希望学童看到这一套课本的时候，觉得说它是新鲜有趣的。那在这个有趣的过程当中，所以我们就用大量的图文跟比较鲜艳的颜色。其实我们找了台湾30个插画家来去做整个图案的这个内文设计的撰写。同样是提供孩子课后辅导课，希望小学做法大不同。不但自编教材，还采取客服老师和社工双轨制，一起找出孩子学习落后的真正原因，量身打造解方。从2007年开始，合作过的小学超过380间，
每一年服务8500人次，90%的孩子成绩有了改善。前三年我们会是教育跟社工双轨并行的，你不仅要懂得社工的沟通技巧，也要懂得教育的一些理论。那像是我们服务的学童中，我们会花时间去跟陪伴他们，那在与他们建立关系当中，我们就会发现其实他在学习方面也有一些问题是学校找不出来的。好，我们刚刚已经看完了小猪罗莎爱香香的影片。小鱼，你觉得你喜欢小猪罗莎吗？为什么呢？因为它很可爱，而且它回家都会洗澡。五月疫情冲击下，上课地点改成自家客厅或卧室，希望小学的辅导课同样搬上云端，师资培训也转为线上化。好，今天我要跟大家介绍一个每个人都能学的教材。透过线上课程传授教学技巧，这个师资培训平台现在还开放给所有民众免费使用，让每一位大人都能拥有陪伴孩子学习成长的专业能力。因为大人的维度看事情跟小孩是不一样的，所以具备教学专业，有可能你不是想要成为一个真正的专职老师，但是你可以拥有这些教学专业，陪伴学龄孩童成长，或者让他学习得更好。所以第一，我们过去是为了说在偏乡很多地方我们没办法去，但是有很多的这个社团组织啊，或者是很热心的地区妈妈，他们也很想陪伴孩子成长，但过去仅止于陪伴嘛，教育专业他们没办法做。所以呢，我们就把我们的这个所有师资培训，不管是内容也好，课程也好，还有就是教材也好，全面开放。二方面就是在疫情期间，我们其实开放了这个线上的这个教学以后，就把我们做课程线上化的教学，很多的家长就说，哇，那这么好的课程我是不是也有机会拿到，然后我想要自己教小孩。以小鱼为例，他过去不止成绩不理想，面对外界总是关起心门不太开口说话，上了希望小学的课后辅导课变得不一样。喜欢在课堂上上课吗？就是客服老师帮你上课，喜欢吗？因为比较有趣，因为他动作比较偏慢，所以他有时候会被一些比较急性子的同学会赶他，所以造成他就会缩起来。我觉得他有点沟通障碍，不懂得发问跟发言，但学习之后我看到不一样的他，就是比较会掌握主控权，然后在讲议题的时候跑偏的时候他会把议题拉回来。五月疫情爆发后，教学改为远距模式，不少家长措手不及，小朋友不太会用电脑，也不习惯长时间盯着荧幕上课，会坐不住。英国调查5900名6到7岁的学生，发现疫情下阅读和数学程度比疫情前落后2个月。弱势学童受到的冲击更大，阅读和数学程度比非弱势学童落后整整7个月。因为我对电脑不太熟，所以我很容易分心，而且妹妹会来吵我。主要是因为线上学习需要自律，但小学生还在他律阶段，初期上课很需要大人陪同，而让孩子不分心，镜头另一端的社工老师也有秘密武器。来，我们一起翻开你的绘本第一页，带着孩子阅读绘本或安排手作课程，让上课变有趣。从希望小学提供的线上课程中，原本学习兴致低落的小鱼意外发掘自己的兴趣。他很喜欢那个剧本的，因为他像他有提到他喜欢听故事，对，他其实他是一个爱幻想的女孩子，所以他就我觉得他好像有点找到那个思路跟出口。我以后可能会朝这个方向尽量帮他配合他喜欢的方向下去做。很久没有来拜访了，想说跟你聊一下小鱼最近的状况。其实在疫情前，希望小学社工就会走入学童家庭拜访，疫情期间更发现有些偏乡孩童家里根本没电脑或没网路，学习过程困难重重，社工除了帮忙募集平板或电脑，也协助改善学习环境。因为我们平常是去学校，主要是由客服老师主要去带小朋友嘛，然后暑假的这一块我们社工组去带小朋友之后，跟小朋友关系又更拉近了。嘿，他也会跟你分享，你会看见他平常没有表现出来的地方。同样站在第一线辅助偏乡弱势孩童的民间机构认为，推动远距教学，关怀和教学本身同等重要。可
可是我们的这些课辅班的老师，他们要对孩子们的关怀还有关注，其实还是要延续下去。因为孩子们，他们有些孩子，他们其实不是因为课业的需求来的，他其实是因为家人没有办法照顾他，或者是没有找的没有办法获得这种同侪的这种成就感啊、互动这些的，他才会觉得说来客服班很有趣，那是他的动力。但如果疫情这样的状态下，他其实就会变成孩子他没有办法持续的从这边获得他想要的那种感觉。所以就有很多孩子他们会去吵着说他们想要赶快回到客服班或怎样。孩子的成长之路出现学习障碍，不该被贴标签，也不该被放弃。希望小学努力找出每位孩子学习障碍背后的难题，一一替他们找解方，希望能真正翻转孩子的未来。欢迎回到台湾亮起来，在社会每个角落都有你我能付出的地方。像是继续这位主角，早在研究所阶段他就展现了超强的行动力。3年前在政大就读的阿 Q 萧群玉，为了研究所计划踏入台北安康社区，才理解到了早期政府为了安置低收入户家庭，选在这里兴建平价住宅，渐渐的变成全台最大的低收入户聚落。由于双亲忙着工作，许多孩童放学后明明有家可归，却在街头上晃荡。这样彷徨的心情触动了阿 Q 的心，因为他的父亲是思觉失调症患者，在他小学5年级就发病，所以他特别能体会那种无助的孤单。于是他跟伙伴尝试设立了关怀据点，说故事也办活动，3年下来捡回50个孩童。他说希望陪伴的力量可以帮小孩改变未来。入夜后的台北街头演车依然喧嚣，一个早该回家的时间，却有一群人在巷弄里来回奔走，寻找在街头游荡的孩子。不晚吗？其实12点、1点、2点都有。一开始孩子有时候会觉得很怪，想说你在干嘛，然后我就会，但慢慢聊，但他觉得你没有危险性，没有威胁性的时候，其实他开始愿意开口，他可能挤出1-2个字，我说哦，我叫什么。说找其实没有特定名单，比较像热情搭讪。带着我们上街的阿 Q 说，他跟伙伴们已经找了3年。他们其实很多时候是失去连结的，我会把它称作是创伤，就是我很多年后才意识到这件事。这一天，阿 Q 带我们走进台北市文山区的安康平宅，这个老旧社区也是他创建关怀据点的地点。其实一开始这只是他大学的实践计划。我蛮小的时候就想要做这件事情，对，因为我自己，我爸爸是视觉失调症患者。那时候我爸发病之后，是我妈必须要去照顾我爸，然后我必须要面对的是崩溃，很崩溃的妈妈，然后变了样的父亲。然后那个时候，很多时候是把自己就待，我就待在房间里面，我不能哭，然后我要必须要坚强，而且我要想办法让大家可以笑。有没有觉得很久没来这里？好，我听不到你们在讲什么。侃侃而谈，记忆中那个曾经勉强过的自己，而那一份无助求援的孤独感，也是阿 Q 决定踏上守护孩子这条路的指引灯。我算是一直到高中，我才真的比较上救护车那一刻，才知道我爸的病是视觉失调症。他跟我说：“你们家有没有社工？”然后我说：“什么是社工？”我说：“他说社工是可以陪你们家或帮你们家。”我才意识到，原来这件事情可以不用去自己面对。跟在阿 Q 身边学习的华华也曾在街头迷惘过。那一年他只有14岁，是可能比较爱玩的年纪啊，就是可能出去真的要回家，心里想的就是可能哦，我真的要回家，可是我现在就是还想玩，不想回家，偷东西有可能，然后就是偷人家的车，或者是常常在这里吵架打架，这些常常会发生。收到通知的时候非常及时，然后来找我。 那个时候我也没跟他们讲话，但是就是他们一样就是非常有耐心的等到我说出发生什么事。从那个时候我就慢慢开始相信这些大哥哥大姐姐。
每周固定的团康时间，教室里闹哄哄的，有人准时报到，熟门熟路的打招呼，完成快，但也有人还在学着卸下武装。尽管这个关怀据点场地不大，但成立三年来已经在街头找回50个孩子，但把人找回来只是第一步。隔天上午，团队带着我们来到猫空的景观餐厅，平日用餐时间几乎满座，服务员点餐上菜，清理餐桌，手脚利落。其实他们的身影也曾游荡深夜街头，因为据点跟在地店家合作，他们已经能靠自己谋生，让他们能够让他开始存钱，开始有积蓄，有一份正常的工作。这些孩子他们都很欠缺爱，有时候我给他们爱的时候，那孩子给我的表情让我觉得很心疼，我会觉得说他们不值得人家这样爱他。有时候我看他们那样表情，我心里会还蛮难过的，很希望说，因为我自己没有孩子，我很希望都一直把这些每一个孩子都当自己的孩子。然后点好帮我写在上面，然后写完按服务铃通知我们就会来。疼惜孩子的心从街头串联到职场，每个过程都不容易，但孩子总会长大，如今的他们更能感同身受。我差不多是在3年前小六的时候，然后我就在马路上看到我们的阿 Q， 就是团长，他说他是大学的，所以我就想说去看，因为无聊，所以我就去看，结果发现很多人都我认识的。餐饮不是我梦想，但是是我想要的生活。被带进去是有一段时间，就是在外面浪，然后就随便到处认识朋友，然后感觉到有感动到心上面，然后都带我们那么久了，然后也会累了。我们相信一件事情是被爱过的孩子，他就会学会如何好好爱人。我们在陪伴他们过程当中，我们自己感到是开心的。反正我们就努力的做到有一天，其实我们真的被大家看见了。那我们相信，其实会有更多人愿意来支持我们。生命影响生命，或许就是这样。让被照顾者也有能力守护他人。就像湖南街头总有路灯微光引路，其实你我都有机会成为别人生命中的光。今日节目非常感谢您收看，也希望透过台湾亮起来，能够让您感受到一股向上的力量。三 D 秀台湾，我是郭雅慧，我们再会。